9教教室，苗栗县三湾乡的三湾国小大坪分校的学生，将木工手艺贡献生态，打造了独居风旅馆。而最初一代风馆是3年前打造，由于许多房间不堪使用，因此校方全新打造4组，还改造增加了透明板，方便学子观察。 独居蜂飞进旅馆住宿，产卵繁衍后代。三湾乡三湾国小大坪分校打造蜂旅馆，守护珍贵生态。我觉得它很有趣，因为蜜蜂竟然可以住在那么小的管子里面。哦，那就是除了知道它可以住这么小的管子里面，还有没有觉得说，它可能会去吃什么啊？有没有多一点认识？就是它吃肉，我觉得很特别。我以前都只有知道。 成虫会吃花蜜，没想到它的幼虫会吃肉。大坪分校蜂旅馆3年前开始摆放，位置以1楼的走廊为主，方便独居蜂在菜园觅食之后返回。但因为使用多年，房间的空间不足，校方最近再增加4组的蜂旅馆。特别的是，为了要方便学生观察独居蜂的产卵等状况，将改装透明板。小朋友常问说，那里面到底长什么样子？我们看不到。我想说，那我们是不是可以改良一下？我们就把它变成一片一片的。那我把它用这个修边机车的沟槽。那这个沟槽，到时候独居蜂进来产卵之后，它就会隔成一间一间的。哦，那小朋友，我会拿这个亚克力板盖住，小朋友们就可以透过这样子来观察它整个过程。新的蜂旅馆除了摆放走廊，未来也打算在靠近菜园的周边，减少独居蜂觅食的距离，也方便好好的照顾蜂宝宝。大苗栗新闻黄庭廖启三湾采访报道。